暌违十七年，成龙大哥又出新专辑，现场带来新专辑歌曲，竟然勾起了歌瘾。唱完一曲又清唱，让主持人曾宝仪很是崩溃。结婚多年，成龙自嘲自己在家中的地位已不及儿子房祖名，妻子一看到儿子回家就笑得合不拢嘴，让他都有些妒忌。过去两人结婚时没有摆酒宴客，也没有大办婚礼，使得他一直对妻子有遗憾。他曾想过在儿子结婚时让林凤娇也穿上婚纱走红地毯，但这个提议被妻子拒绝了。妻子称很满意现在的生活方式，并不想补穿一次婚纱。想要耍浪漫的成龙又再一次失败了。成龙特意选了歌曲送给林凤娇，并向记者透露自己有心演唱给爱妻，妻子听完都感动到哭了。更多精彩资讯请关注匠心影视哦。